给我一杯忘情水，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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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老婆，老婆，你尿床了，起来，尿床了。牛吗？有个啊！演的不？演的不？谁有点？我操！演的不？你们今天就搁这嘎跪着啊！一天你喝的五迷三道的，这日子还过不过了？我告诉你，今天你要动一下，我他妈打死你！来！一个人慢慢的向前走，不距离那些双人歌。大姐，钱包拿出来。大哥，你给我留100吧，留100吧，我这个身上留100。拿去。妈的，日你妈！给我站住！给我站住！让开门，无言对不对？男人不管什么情况下，都要保持你的帅气的发
笑。老刘，钥匙掉了。什么情况？老铁们啊，今天就不给你们开什么老帅冠军，今天来个有冠军，看好了啊！老铁们，先给个双击666，能点下面加号的加号点一下啊！哎呀妈的，什么垃圾，看我的！别跑！我瘸子嘞！你他妈瞎呀！这里走路不用玩手机，老是玩。你他妈瞎！你不玩手机也瞎，撞死一个傻子！来吧，钢筋不换之身，来吧！好傻呀！今天我给大家表演一个独门绝技，有钱的捧个钱场，没钱的捧个人场。好。这种场景，新娘的抬高一点，新娘把腿抬高，身体前倾，新郎扶住一下。哎，干啥呢？哎呀，哎呦我操！哎呦我操！好。阿明，引导。哎，别动，喂，没有。你下来了，没看见下面有2个人呢？不好意思，没注意。哎，哥们儿，车往前挪一挪呗。挪出20。啊，行，哎，挪一挪。我经常惹你生气，今天我帮你洗脚行吗？我不会洗的，你个傻逼，不会洗的。反正我都是傻逼。我会回来的。蛋糕舒服不？舒服。哎呀，你莫想小兔子的。少年